同学你好，我是秋实。今天这条视频录完，我可能又要被有关部门拉去谈话、喝茶、训诫，甚至采取某些强制打击措施了吧？但是你不能够因为有所顾虑、有所担忧，就对罪恶熟视无睹，保持沉默、保持麻木吧？这世上有那么多脏事儿、烂事儿，就在最近集中发生了，我们凭什么保持沉默呢？最近发生很多事儿，就比如铁链女的那个所谓的丈夫董志民被判处了9年有期徒刑，我相信每一个善良的、有良知的人都会觉得这9年简直太轻了吧？为什么只判了一个虐待家庭成员去非法拘役，而没有去定强奸罪和故意伤害罪呢？而另外又发生了一个案件，那就是新公民运动的发起人许志勇和丁家喜先生分别被判处了有期徒刑14年和12年。犯罪行为在一个国家是受刑法来管理的，而犯罪首先需要有犯罪的行为，然后要有犯罪的结果。有人实施了不法的侵害，有人因为不法侵害而受到了损失，是人身的损失或者是财产的损失。许志勇和丁家喜被定的是煽动颠覆政权罪，我曾经也是被定的这个罪，后来我是取保候审1年，不予起诉。而许志勇先生他们是怎么煽动颠覆中国的政权的呢？他们写了文章，他们发了推特，他们还组织了聚会，即便在这个过程当中没有任何人受到伤害，这个星球上没有任何一个人因为他们而流一滴血，这个星球上没有任何一个人因为他们而被骗一分钱，没有受害者，但是许志勇要在监狱里面蹲14年，而反过来。董志民把铁链女整整囚禁了20年，强奸了她无数次，强迫她生下了8个孩子，还用铁链锁住她，虐待她，殴打她。20年折磨一个人，却只需要判9年，坐9年的牢。这样的判决公道吗？我想，我们绝大多数人都与本案无关，我们都只是看客。但是，肯定也有一些人和本案是直接相关的。就比如说，在丰县到底是谁给他们办的结婚证？是谁给他们落的户口？还有些人是与本案有一些间接的关系，比如说曾经有某位女博主，因为为此事感到愤恨，想要去丰县探访一下铁链女的家庭，结果被当地警方抓获、训斥、拘留，到现在还杳无音讯。我自己也与本案多少有一点点关系。我们知道铁链女的事儿发酵于2022年的5、6月份，在那个时候看到这个新闻的时候，我和屏幕前的绝大多数朋友一样感到非常的愤怒。于是我发了一条推特，是这么写的：我说咱们国家不是有一个知名的歌唱家，还是联合国妇女权益大使吗？面对中国妇女遭受的如此的侵害，这位歌唱家干嘛去了？于是完喽，因为我发了这条推特，我就被青岛胶南的警察又抓起来审讯了整整一天，没收了我2台手机。整整一天的审讯都集中围绕在："你受谁的指使？你有什么企图？你怀着什么目的来诋毁、来污蔑我们伟大的歌唱家？"结果审了一天，发现我没有收任何人一分钱，我没有受任何人的指使。警察非常的不解啊，这事儿跟你有什么关系？你为什么要为这事儿发声呢？而我也非常的不解呀，你为什么不为这件事儿发声呢？咱们但凡一个有一点点良知的人，但凡是爹生娘养的，看到自己的同胞姊妹在这个21世纪，在这个世界上最发达、最厉害的国家遭受这样的凌辱，你怎么能够抑制住自己的愤怒呢？于是。2022年，我又遭受了这么一次打击训诫。从去年的夏天开始，我就很少做视频了。转眼1年过去了，我们比较少在公众场合看到我们的歌唱家，我也不想去关注和提及他。1年过去了，董志民被判刑了，但问题是，为啥只判9年，不判强奸罪，不判故意伤害罪？这就是中国法律当中一个巨大的 bug。来，陈律师分析给你听。中国是成文法国家，所以法律上怎么写，法院就得怎么判。
故意伤害罪最高可以判到10年以上有期徒刑、无期徒刑甚至死刑，强奸罪最多可以判到死刑，而虐待家庭成员这个罪名在刑法里面写得很清楚，最多判7年。他们两个是结了婚的，所以他们是夫妻，所以他们之间就算家庭成员关系，所以董志民强奸他就不算强奸，殴打他就不算故意伤害，只算虐待家庭成员。听懂了吧？学会了吧？在中国，结婚证就是一张合法的杀人证。我今年38岁未婚，如果现在我跟青岛的某位女士结婚了，我就把她囚禁在我的小屋子里，每天打她，天天打她，照脑袋上踢，照小肚子上踹，踹她3年，打到她内脏破裂而死。你最多判我7年，因为我有结婚证，我这叫虐待家庭成员。而他们两个的婚姻合法吗？他们这叫有效的婚姻吗？他是个精神病患者呀，在法律上这是不能结婚的疾病啊。法律上是有一种规定叫做无效婚姻，就比如说我拿刀架着别人脖子签那合同叫无效合同一样。但董志民拉着这样一个精神病患者去结婚，这玩意儿算有效婚姻还是无效婚姻？我告诉你，算有效。因为在中国的婚姻法当中规定，无效婚姻只有3种情况，一个是重婚，一个是未到法定婚龄，一个是近亲结婚。铁链女和董志民之间的婚姻不符合这3种情况，所以他们就算是有效婚姻了。也就是说，今天我拿刀架着迪丽热巴的脖子把她送到民政局去，只要领了证，我俩就算是合法夫妻了，我俩这婚姻就算是有效婚姻。只能说是他这种婚姻状况被胁迫的叫可撤销的婚姻，迪丽热巴可以向法院申请撤销我们的婚姻，就无效。但问题是，铁链女她是个精神病患者，她是个无民事行为能力人，她没有能力向法院申请撤销他们的婚姻，所以他们就是有效的夫妻呀，他们就是合法夫妻呀。因为他们是合法夫妻，所以就不适用强奸罪，不适用故意伤害罪，适用的是虐待家庭成员罪，最多就判7年。这就是中国法律的 bug。 法律有 bug 不可怕，法律是人写的，是人就会犯错，错了就改嘛，法律有漏洞把它补上嘛。那么法律的漏洞怎么补呢？靠我们律师补吗？不是这样的。因为在立法、司法、执法这个序列当中，律师是站在最前沿的，我们是没有改变法律的权利的，改变法律是立法机关的权利。那么谁是中国的立法机关？是中国的人民代表大会和人大常委会。那么谁有权利在人民代表大会当中提出一个修改法律的动议呢？是我们的人大代表。可是中国的人大代表是一群什么样的人呢？在刚刚过去的3月份的两会期间，全国人大2692名人大代表一致举手同意，100%的同意习近平先生连任国家主席。我们的人大代表就是这样一群人。但是我依然对他们心存幻想，依然期待着这2000多人当中哪怕有1/1000的人还良知未泯，他就应该提出一个动议来修改我国婚姻法和刑法当中的这样的一个问题，把这个漏洞补上。可是如果我错了呢？如果这2000多人没有一个人是有良心的，如果这2000多个位高权重、身家腰缠亿万贯的人大代表丝毫不在意中国法律的进程，丝毫不在意人民的死活，怎么办？那我们所有善良的朋友就只能祈祷，只能期盼，只能期盼着这些自私的、贪婪的、麻木的、冷血的人大代表和他的家人早日遭受铁链女一样的侵害。只有铁拳砸到他自己的脸上，只有刀子捅进他自己孩子的胸口，他才会觉醒，他才会和人民群众感同身受。这世上绝大多数人是无法被唤醒的，他们只能被饿醒或者被打醒。2021年的冬天，西安市封城，因为物资分配出现问题，许多人的生活陷入窘境，吃不上饭，买不上菜。那个时候我上海的朋友嬉皮笑脸的跟我说，就是你看，这就是你们北方的城市，我们上海不会，
我们是国际化大都市，我们是海派文化，我们绝对不会在城市管理上出这种问题的。到了2022年的春天，上海几千万人遭受了一遍铁拳的洗礼。我这个朋友跟我说：“秋实啊，我才明白，我开着价值几百万的车，我住着价值几千万的房子，我却要在微信群里为了买个菜跟人低声下气的，我算什么呀？我那刻我觉得我算什么？我算什么桑黑尼啊？我连个人都不算了。”对呀、啊，当你意识到这个世道不拿你当人的时候，说明你长大了。所以，我们依然乐观地期待着，我们的权贵阶层，我们的人大代表当中还有良知的人想要推动中国的文明进程。另外一方面，我们也悲观地去期待着每一个冷血麻木的权贵都早日遭受侵害，早日遭到铁拳的虐待。铁拳也许会迟到，但是绝对不会缺席。